没有想哦，还有，抱歉，本周的星期的日记呢，稍微要再延续一点啦、啊。原定要分享的娃娃，我们就延到下个礼拜。又想回应前几天偷拍影片的一些问题。首先很感谢大家的关心，六很好，我没事。在休息一天之后，我也恢复了我正常的拍摄工作了，只是心情上要说不受到影响是蛮困难的。那我当天真的因为太过于慌张，没有把这件事处理到最好，我真的是觉得非常的可惜。那分享影片主要也是为了要提醒大家，而且在我看到大家的留言，真的有好多人好多人也有遇到类似的问题，就算是男生也有可能会遇到偷拍，不一定是裙底裤底或者是其他让你觉得不舒服的偷拍也都是。首先我必须要告诉大家的是，为什么我没有公开犯人的长相，因为肖像权，主要是因为肖像权的关系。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说犯人他应该没有肖像权吧，很可惜的他有。在我查询之后，有不少例子，不管是偷拍的或者是性骚扰，甚至是像其他人吵架相关的，多少都会有人拍照或录影收证，甚至是爆料公布犯人的长相之后，反而被对方被加害者来提起告诉，侵犯了他的肖像权。另外也是感谢有朋友在帮忙询问一些报案的相关事宜，甚至是询问像113妇幼保护专线啊、现代妇女基金会，这些都有一些关于性骚扰的部分是可以去咨询的。有的人也会认为说，对方既然已经道歉了，为什么我们大家要这么生气，或是认为说没有这么严重吧。那我很想问问大家，请问他是主动道歉吗？在我拦住对方询问说，请问先生我可以看一下你的手机吗，对方第一个反应，他主张手机是他的隐私权，不能他就不给我看。我当下我真的很生气，我没有给他一拳，我已经觉得我非常的努力非常的克制了。在我继续逼问下，他被我抓包他偷拍，他第一个反应，他第一个回应我的是，那我删掉吗？难道不是应该先向我道歉吗？难道错的人是我吗？我在发布那一个影片之前，其实我真的很怕说会有一些正义魔人是会来检讨我，检讨被害人的。有很多人都有留言说，不管男生女生，其实都有人会被偷拍。被偷拍难道是我们的错吗？他偷拍对象其实是不管你的长相的，他想偷拍就偷拍的。还有人会建议说，其实这些人应该要去看医生，我也觉得他们可能需要去看一下医生。那遇到的人，有的人可能跟我一样害怕，有的人是有提起勇气赶快报警的，我觉得你们真的很棒，你们处理得很好。再来是删除的部分，感谢大家提醒，就是手机还有可能会有备份的问题，这部分我自己真的不知道。如果有遇到这些事情的话，真的还是再次的提醒大家，不要让对方动手机，不要让对方删除他的证据。就算他可能会有备份，可能会上传到云端，都等到你已经报案完成，警方有拿到他的证据，确定他的犯案证据之后，再跟警方一起进行后续的处理，把他删除啊，确认他的手机垃圾桶、他的云端备份，这些是不是都有完整的消除掉，都请大家要记得完整的确认啊。以上就是这一次关于偷拍影片的一些回应啊。虽然我也不想要让影片这么严肃，但还是要趁这个机会教育大家，也是提醒大家该怎么处理，那我们真的要勇敢，要报警。好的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，谢谢大家。